大家好，我是阿罗，今天我们来继续盘点一下我们的柴犬。柴犬呢这一波呢，跟着大盘呢拉得很猛啊，今天涨幅呢接近16%点几啊，对吧？那么的话呢，柴犬币呢就是受大盘的影响啊，然后今天也是突然间来了一个暴拉，对吧？从之前呢是4.022，现在这个也拉到了，现在是4.23，直接就是快翻一倍了啊，翻一倍了。那么柴犬币呢，在今年整体来说呢，它最高的时候还是不止在0.2，对吧？不止在0.2，它最高的时候呢是涨到了一个4.045啊。那么柴犬币有没有可能会回到原有的高位呢？我觉得是可以的，对吧？那么呢，未来我个人认为柴犬币的业绩有机会能够回到4.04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大概还能翻一倍，这只是短线。长线的话呢，我认为。大家如果长期的囤有的话啊，柴犬币还能干掉一个零，变成3个0，对吧？所以现在来说，整体来说呢，囤柴犬币是非常理智的一个选择。而且呢，大盘来说呢，整体来说涨幅还是可以的。你看这里，比特币呢马上就是已经最高的时候也拉到了这个79700多啊，要突破8万了，是吧？所以的话呢，我认为牛市的话呢。肯定会来。那么只要比特币突破8万，那么我们的柴犬币呢也会跟着大涨了，对吧？未来呢再翻个就是2倍到10倍都是可以，所以有资金的还是可以囤一下我们的柴犬币。而且呢，通过这个今天来说呢，也是有利好消息的，对吧？特朗普政府呢跟那个 Content，然后就是要做一个什么叫加密货币立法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未来的这个数字货币啊会迎来大涨，所以呢，柴犬币呢作为这个千年老币啊，对吧？非常好的一个百倍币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加大囤有。而且目前来说，柴犬币的一个市值啊、排名啊都是蛮高的，对吧？现在排名在第12位，市值的话呢也是接近1000亿啊，也还可以啊。持币量来说，大机构都没有大的变动，最大的一人囤有400多个亿啊。410.41万亿枚，所以我还是很看好柴犬的。而且从资讯层面来看，大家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柴犬的一个情况啊。从资讯层面来看，看柴犬有哪一些利好吗？基本上呢，柴犬币的话呢，这段时间的消息其实就是仅靠这个狗狗币，对吧？那目前来说呢，被马斯克记住这个几个币有可能炒作的啊，就这几个啊，就是狗狗币已经炒作，那现在就是柴犬还有佩佩啊，所以大家有机会的话呢，还是可以囤这个我们的这个柴犬币的啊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关于柴犬币的一个资金的一个情况，目前来说也是有大批量的资金来了，对吧？最大有1000万了，所以呢，大把资金进来。囤币的话呢，肯定是囤这种比较优质的山寨币最好，因为有可能会翻倍，对吧？翻倍，比特币翻倍的可能是不大，对吧？它只是会有一个50%啊，或者是10%几的一个上涨，对吧？另外，我们再来看大盘的行情，大盘整体来说的话呢是看多的啊。比特币的话呢也是有大批量的资金进来了，大家有机会呢还是可以多囤一些币啊。那囤什么币呢合适呢？那么呢，阿罗这边呢有会员社区啊，给大家进来，你可以跟着我一块囤啊。社区里面我这边都会有罗列出来的啊。之前我就有说过，其实我一直都看好这个，大家比较适合囤币，只要牛市到来，对吧？那么像我们的柴犬币啊、狗狗币都是可以囤的，还有佩佩啊、铭文的龙头都是可以啊。怎么进社区呢？很简单，只需要扫我的码，加我的微信跟钉钉电报就可以。未来的话呢，美国呢是支持数字货币的，对吧？所以的话呢，特朗普的话呢，对数字会是友好的，所以未来的这个数字货币呢是非常有前途的啊。另外呢，你只要进我的社区，我这边都会带着你一起玩，对吧？还有 K 线推荐啊。阿罗这边呢，只要跟着我的会员呢，赚钱的很多，对吧？好了，像买佩佩呢，我们也赚了很多。大家想进社区就私信阿罗啊，柴犬我就讲那么多啊。